2年没拖这个了，现在起来了，还是睡着的。老板敲门了我才起来的。然后现在先把篷布解了吧，人家等着卸货嘞。篷布也拆开了，他们都在开始卸了，后面卸了一点点。现在我们要把篷布折一下，因为我外面那床大的篷布有点漏水，所以我们又从里面随便盖了一床，这样的话里面就不会湿，因为里面湿掉的话要赔钱的。巧家这个天气有点热哦，等一下我都要把外面这件毛衣脱了，我里面还穿了一件。早上起来感觉有点冷，然后现在他们在卸货，我们在车子里洗个脸，太热了。他们5、6个人下就是快，现在都下到前面来了，然后我又从那边移过来，移到这边来下了。等他们把这个1.5米的下了，还要倒回去那边下。现在只差中间一点点要开过去卸，因为前面装的1.5米的往后面倒了，所以他们从后面卸了，留中间一点点再卸前面的。现在货已经下好，然后车门这些他也全部管好了，我刚刚坐在车上的，下了。这车运费结的是现金。我好久没借现金了，看到没有？一小把，不给你们看，等一下你们给我抢了。哎呦，现在我要把车倒出去了。哎，倒车，开始出发，下一站装货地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这个什么金沙江大桥这里，以前的老桥是叫福禄口大桥。因为他那个老桥堵水库的时候已经把那个老桥淹了，所以这个是新修的大桥。以前老桥我们都走过一次，因为以前我们拉惠东的煤炭就从我们那边拉到惠东这边来，还跑了好几年。我们现在从巧家跑出来，岭南县城都已经过来了，到这个镇上，但是我不知道是叫什么。在这里又有停车的地方，然后我们2个在这里吃东西，我吃粉，他吃那个抄手。吃好饭要去西昌，明天装货。豆子也填饱，好像还有100多公里，还有103公里就到西昌。吃好东西出来就看到2个警察哥哥在我前面一转一转的，我也不知道是转什么，估计是在贴罚单吧。我们到车边他们就走了。白天上货的时候都还好好的，然后在隔西昌40多公里的时候睡了一觉起来不行了，现在医院里面打吊针，又咳全身又疼。2年没拖这个了，前次阳的时候都没拖。但是明天要装货，我想着不来拖的话，明天肯定跑不了车，开不了。但愿今天输了回去就能好，然后我明天要装货。如果不输的话，明天绝对开不了车，所以没办法，找了个卫生院，跑来打一下吊针。